3分钟懒人气功，抢救你的健康危机。Hello， 大家好，我是白燕时尚气功的玉华教练。我们今天现场来2位美女教练，姿琳教练，还有我们的哲颖教练。好，所以我们今天呢，要带大家来学一个非常实用的功法。朋友们，你有没有经常痰很多，或者感觉常有时候会有点干咳，或者是你的支气管方面会比较敏感一点点哦？那我们今天呢，要抢救你这一方面的危机哦。我们现在呢，一样先来颤掌开弓一下。那现在先跟着我们左脚先向左旁开，平行的旁开一步啊，这是我们的一个练功前的一个准备动作。来，现在把手举起来。好，把手抬起来，我们做一个颤掌动作。这个颤掌，如果你还不熟悉的话，我非常的建议你哈，你可以到白燕气功的官网里头，你打开有这个免费影片，我们有这个非常详细的讲解这个颤掌的动作。这个动作呢，可以帮助启动我们的微循环。所以我们等一下呢，在学习今天要教大家一个很棒的功法，叫脚海通气式哦。这个气只要一通的时候，有些人就会有咳嗽啦然后有排痰的这些反应，同时它也可以提升我们的免疫系统，避免我们经常感冒的这些困扰。好，所以呢，这个颤掌开弓是非常重要的啊。OK， 好，来放松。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开弓式，今天要教大家的这个脚海通气式非常棒，它会动用到我们的脊椎，尤其特别我们的这个胸椎的地方哦。很多人气堵在胸椎的地方，会感觉有点胸闷、呼吸不顺，同时我们的整个身体的免疫功能都会受到影响，所以这个功法很棒哦。所以不用担心长到没有问题的。好，朋友们，如果这方面的困扰，经常感冒、体质差的，来赶紧跟我们一起来练习这个脚海通气式。OK， 好，来，现在呢，我们两脚张开来，朋友们跟着我们一起来试试看哦。现在把左脚直接向左前方跨一步，我们就要成为一个弓箭步。什么叫做弓箭步呢？就是一个前脚弯曲，然后后脚打直，这是一个叫做弓箭步哦。好，那么其实很多人支气管弱，都还有个问题，就是身体气虚的问题。因此呢，好，这2条腿一定要好好锻炼一下哈。好，那么这个叫做弓箭步，我们会做一个弓箭步。OK， 好，所以我们再做一次哦。好，来。当我们跨步出去，左脚向左前方跨步出去之后，我的重心就会移到前脚，成为一个弓箭步。OK， 好，那我们现在这个弓箭步坐稳了之后呢，我们手打开来，好，手在身体两侧打开来。那么这个打开的过程中，你有没有发现到我们的整个胸腔的地方会有一个会向前展开？那么这个动作呢，这个动作一打开来，很多人会觉得哇，有一种忍不住要发出一个还没练气就痛了。有很多人气卡在胸口的地方，一口气真是吐不出来呀。所以这个打开来就很舒畅。那么其实当这个动作一打开来，不仅我们的整个胸廓这个地方有更大的空间可以伸展以外，还有包括我们的后背有个夹击的地方呢会被调动起来，它跟我们的整个这个肺功能呢都是有很密切的关系哦。所以我们打开来有个扩胸的动作。那么扩胸动作的时候，我的这个脖颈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向前伸展的动作。OK， 好。这个动作，朋友们，你试试看如果你觉得哇，我光做这个动作已经开始在流汗了，非常好，这个功法对你一定很有帮助。好，我们先放松一下哦。哇，朋友们说我的手抬起来，我光是这样扩胸已经很累，那就代表你平常一定都是闷着工作，或者是你的这个脊椎根本都没有伸展，因此呢，你的免疫功能怎么会好呢？所以我们现在学这个脚海通气式它跟大雁系列它就很相关的。好，我们现在再来做一次哦，把左脚向前跨一步，重心向前，这是一个弓箭步。 OK， 好，然后2手打开来，打开来不够，还要有一个扩胸展胸的这个动作。然后呢，你的头要有一个往前伸，往前伸的动作。哇，你呼吸一下看看眼神不要往上掉眼神不要往上掉，只是看向前方而已。
好，那么这个动作一打开来，你知道吗？其实这个很多人的肺气不足，汗也流不出来。所以当我们的这个肺气一调动起来的时候，身体会发热，有一些人会微微出汗，尤其是在后背的地方，你就很明显的会有微微出汗的这个感觉啊。好，来放松。好，我们先做这个这个手部前面的这个第一个步骤，等一下我们还会再加料哦。好，先让他休息一下，因为我知道很多人很少做这个扩胸的动作，所以一做以后会发现有一点微微的喘或者心跳有点加速哦，所以先让大家过渡一下好吗？我们教学都是这样循序渐进，让大家慢慢去适应习惯的，所以你会发现到哇，学气功，尤其是白燕气功，在学习怎么不知不觉你掌握到很多很棒的这个技巧，可是你并不需要有很高的慧根你就能够会了。 OK， 好，我们换右边试试看哦。来吧，右脚向右前方跨步出去，一样是呈弓箭步哈，呈弓箭步，重心会有一个往前，甚至是落在两腿的中间。 OK， 好，现在把手打开来，一样有一个扩胸展的动作。哇，这个动作一打开来，有的朋友就说心跳加快呼吸急促，那你真的是平常缺乏锻炼，一定有机会呢，你要好好练习大雁功哦。那我们的这个白燕气功的 N 气大雁呢，它这个对于疏通行气非常的快速，所以很多人一练呢，就马上会打哈欠或者呼吸就会变得很深沉，你就明显感觉到整个人精神变得非常好哦。好，来放松。OK， 回来，哇，真的是微微出汗了耶哈！不知道朋友们你有没有这种感觉哈？光是我们这样带着大家练习，已经感觉身体微微出汗，非常好。来，接下来我们进一步来挑战喽。接下来我们一样是左脚向前弓箭步。好，我们做完了第一步两手打开扩胸的动作之后，第二步来啦。第二步要有一个向前，两手向前。好，你看现在是指尖朝前哦，手掌掌心朝下，然后手有一个向前，尽量延伸，好像有人拉着你往前延伸。好，所以你整个背部的地方完全伸展开来哦，完全伸展。哇，这个时候你的头要看向下方，但是不要掉下去哦，头只是一个平行平行朝下看而已。那么这个动作呢，我们把后背的地方整个伸展的时候，可以调动我们整个所有的阳脉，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发现整个人血脉喷张会更加的明显，比刚刚的那个感觉更加的明显啊。OK， 好，来，接下来我们要做第三步。第三步呢，把手转掌变成掌心朝前掌心朝上，然后仍然是手指指尖朝前。接下来重心移到后脚，手拉回到腰的这个地方。那我们可以看到前脚的脚尖已经变成翘起来了，有没有？刚刚本来是着地的，现在变成脚尖翘起来。我的手放在腰间这个地方，完成了。要把这个第三步完整把它学起来咯。第三步有一个扩胸的动作。好，所以我拉回来在腰间这个地方的时候，最后一步有一个扩胸的动作。好，放松，左脚收回还记得我们3个步骤吗？我们从打开向前回来扩胸。 OK， 好，现在呢我们完整的来做这个动作我给大家稍微休息一下，因为我知道大家很难得做这么大伸大展的动作这个对于我们现代人都是在冷气房里头工作，不容易流汗，也很少机会呢可以去照射到太阳，身体都属于那种发冷、四肢发冷的这种低温的这种困扰的朋友来说，非常非常的有效好，来，接下来我们来试试看完整的把左脚向左前方跨一步成弓箭步，两手打开有一个扩胸。好，那这时候我们数
维持大概7秒左右，所以我们会数1、2、3、4、5、6、7。接下来身体有一个向前，手尽量向前延伸，把后背拉伸直。好，1、2、3、4、5、6、7。第3步，重心向后，手拉回在胸口，扩胸。来，我们数1、2、3、4、5、6、7，放松。左脚收回，换右边。来，右脚跨步。好，我让那个教练稍微侧身，还有背面给大家看一下，好吗？好，来，你们跟着他们做哦。所以你会看到哦，哲颖教练是侧面，姿玲教练是这个背对大家，所以他的方向跟你们是一样的。那我是正对着大家示范哦。OK， 好，右脚咯。好，来，手打开，扩胸。1、2、3、4、5、6、7，好，向前。1、2、3、4、5、6、7，好，收回来，重心在后，扩胸。1、2、3、4、5、6、7，好，转回前方。脚收回，放松。哇，好棒哦！来，我们现在呢，左右我们再各做一次，好不好？你就更明显感受到，哇，心跳微微加速，呼吸微微加快，然后很重要的，你会发现醒过来了啊，然后脸色变得非常好，身体微微发热出汗哦。好，来跟着我们一起来试一次哦。来，左脚向前方跨步，弓箭步。两手打开，扩胸。1、2、3、4、5、6、7。第2步向前。1、2、3、4、5、6、7。重心向后拉回，扩胸。1、2、3、4、5、6、7，转回正前方，脚收回，换右脚。来，右脚弓箭步，扩胸。来，两手打开，扩胸。1、2、3、4、5、6、7，向前。1、2、3、4、5、6、7，重心向后。扩胸。1、2、3、4、5、6、7，转回前方，收回，放松。啊，我们做调息式。来，两手从身体两侧缓慢抬起，雁式3垂，啊，大雁鸟的雁哦。转掌，掌心朝上，向上。抱球灌气，来到额头前方的时候，我们转掌变成手掌掌心朝向自己，肩膀放松，两手沿着身体前方缓慢的顺气向下，两手分开回到身体两侧。第2次，因为这个动作呢大展大开哦，所以你会觉得有一点点喘，有点激烈。因此我们在做调息式的时候，你的速度就要更慢，用自己的速度缓慢的做。转掌向下，来第3次，闭上眼睛，再去感受一下自己的呼吸是不是变得更深沉了。很多人其实呢气这个脊椎呢都已经越来越粘黏了啊，所以这个气都不通。当这个气不通的时候呢，我们的呼吸变得短浅又不规则，所以很容易就会觉得人好累好累哦。那我们在练习的时候第一个会感觉到自己的呼吸变得非常的顺畅哦。
好，两手回到身体两侧 ，OK， 非常好。来，同学们，我们先两脚并拢，两手握拳，我们先暂时收工一下哦。好啊，刚练完之后有没有感觉出汗，对不对？而且大家可以看得到哦，我们3个人在练完之后，我们的气色都变得明显更红润。所以朋友们，如果你平常呢这个肺气不足的时候，你感觉脸色好苍白哦，然后说话有气无力的哦，这些都是非常需要好好的调节我们的这个肺气哦。那么今天给大家教的这个脚海通气式呢，顾名思义，你看我们整个这个后背整个伸拉的过程当中，主要的我们透过了这个呼吸开合的这些动作，我们有很大的这个调节。那我来看一下哈，朋友们，如果你在练习的时候你有痰的感觉那你就要喝一点热水，那你不要把它吞进去，因为我们在练功的时候呢，要排出来这个痰其实是很毒的所以一定要把它排出来OK， 好，那我们给大家看一下，你看这张图好，你看到这张图，这是燕宽老师很多人都看过燕宽老师在电视上节目介绍那么这个图像，你有没有看到？他的下半身跟我们有点像，对吧？都有一个这个弓箭步，对不对？那你看燕宽老师他的手型是有一个看起来像老虎一样，他在示范这个动作呢，就是白燕气功 N 气。大雁体系当中的一个专门调节肺的功法叫虎系那么这个虎系呢，它很厉害这个虎系在练习的时候，很多人，比如说因为肺主皮毛，很多人的肺气不足，就特别容易呢，身体里头的这个湿气代谢不掉，它就会形成痰，或者是会出现很多像湿疹过敏这样的一个问题。你看一下这张图，有没有看到？这是我们学员呢，他常年都是有这个皮肤，全身上下没有一处皮肤是好的那么他在练习这个 N 气大雁的时候，调节好了，你看。好漂亮的脚所以你看，如果是这个右下角，你看天哪，多可怜连水也碰不得，对吧？好，所以朋友们，如果你有这一些皮肤的困扰，肺气不足引起的这些体质差啦或者是过敏咳嗽，表现在皮肤也好，鼻子过敏鼻子咳这个喉咙痒或者是咳嗽，容易感冒这些问题的话，你必须要强化你的肺气。所以呢N 气5行当中的你看燕宽老师示范这个叫虎系。那么我们刚刚练习的这一个脚海通气式呢它可以辅助这个虎系的功效。那如果你已经学过的同学，你怎么练呢？你就把我们今天所教的这个功法脚海通气式当作是一个辅助的功法，对不对我们就是在正式功法大雁回春练完之后，你就可以再加练这样的辅助功法，或者喝下午茶时间好累的时候你就练一下，马上就有精神了 OK 好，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但重点是要注意，你看刚刚我们请2位教练再示范一下这个动作，我要提醒大家一些注意事项我们做这个弓箭步向前的这个动作 OK 好，不管是打开也好，或者是向前伸，尤其是向前伸这个动作提醒一下大家，我们可能要侧面给大家看一下好，那么像这个动作，有时候同学会硬拉扯可能会背部会拉伤。那请注意其实它是手指的延伸手指的这个延伸那不要用力。那另外还有的同学会觉得腰会有点痛的原因，是因为太弯了。有的同学会做成这样这样做太累，而且你的腰这边的这个受力太大了，所以你要上来一点点上来一点，有没有看到？这样子的话，你的背跟你的腿就会成一直线这样子，对不对？那有的同学这个为了要体现腿力非常好，就会蹲很低很低很低，就会蹲很低很低，甚至呢就会整个膝盖往前压，会变成有一个压腿的这个动作那不压腿所以你看它就只有膝盖跟这个脚的这个你有没有看到？
就到这里而已，不要往前压了。OK， 好，放松，谢谢。所以大家注意哦，我们在练功，不管是练功也好，运动也好，第一个就是安全。白燕气功特别重视安全这一块，所以你在学白燕气功的时候，你会发现，那么学员在学功的过程中，教练老师都会特别的提醒你应该要注意什么，注意什么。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需要很专业的、很详细的这个教学。很多人说我在网络上我就跟着练就好了，其实说真的，时间的关系，而且我们没有办法系统化的告诉你说有哪一些注意事项，只能概略的提醒。同时在练功的过程中，你可能会产生一些身体的反应，你需要咨询，需要有一些这个专业的指导。因此呢，你就必须，我会强烈建议大家，我们既然要学，身体是自己的，一定要用最好的方法对自己。我们一定要有专业的这个教练、专业老师来指导我们这个正式的学习。那么我们今天的这个脚海通气式我非常建议大家，我们练习7到10天的时间，去体验一下白燕气功是不是值得我深入的来学习如果你觉得我今天这样听完练完，我就有感觉那你就赶紧的预约报名这个咨询教练会给你做一个非常的专业的这样的一个咨询，给你建议。不是所有的人都可以练功那但是你可不可以练，或者是你怎么练，或者是说你应该练什么功法，我非常的鼓励大家，你应该要接受这样的一个专业咨询哦。 OK， 好，那这个同学会问，这个什么时候可以洗澡不流汗就可以洗澡了，因为这个功法练起来真的非常容易会流汗哦。 OK， 好，那这个最后我们再带着大家完整练过一次。那未来呢，朋友们，你打开来的时候就直接跳到后面，跟着我们练7到10天，好不好？那记得留言告诉我们你练功的感觉，好吗？比如说你练了以后，你有没有流汗？你有没有咳嗽？你有没有排痰？或者是你皮肤有没有瘙痒等等的，都请你把它留言，让我们来帮助你，好吗？来。现在朋友们来跟着我们一起再来练一次记得好，记得回来练7到10天。好，来，现在我们两脚张开来，与肩同宽，来，我们颤掌开弓，好，3秒钟，好，放松。来，我们接下来练习脚海通气式，左脚向左前方跨步弓箭步，两手打开扩胸，好，1、2、3、4、5、6、7，身体向前往前延伸，好，1、2、3、4、5、6、7，重心向后，手拉回在腰间，扩胸，1、2、3、4、5、6、7，左脚收回放松，换右边来，右脚向前跨步弓箭步，两手打开扩胸，好，眼神不要往上掉，好，向前就好。来，1、2、3、4、5、6、7，好，重心向前，好，身体有一个向前延伸，1、2、3、4、5、6、7，重心向后，扩胸，1、2、3、4、5、6、7，来收回，身体放松，调息式。两手缓慢从身体两侧抬起，到与肩同高，转掌向上，手指指尖相对抱球，灌气，顺气，手掌掌心朝向自己，缓慢沿着身体前侧，顺气，调气，调整呼吸，两手分开，第二次。闭上眼睛，调整呼吸，转掌向上，体会自己的呼吸心跳，自然深沉。调整呼吸，眼神向下放松，
闭上眼睛效果更好。来，第3次，转掌向上，顺气，肩膀放松，两手回到身体两侧。来，左脚收回，两脚并拢，两手握拳，1秒钟放松。哇，今天我们练习了脚海通气式哦。朋友们，我相信你在练习过后，你的身体会改善这个身体冰冷不流汗的这个问题。那这段时间呢，请你好好享受练功，7到10天。欢迎点赞，然后分享给你的朋友，让他一起跟着你练习哦。OK， 好，我们今天非常感谢2位教练的示范，我们下一次课堂上见喽，拜拜。